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， 今天来欣赏一株圆盘飘唇兰 Capsidum Pileatum Jumbo Green Gold， 就像它的名字一样 Jumbo， 看一下它有多大，非常的巨大。主体的花色呢是绿色，唇瓣中间呢是金色。他用了整整三天的时间呢，才把这朵花呢打开，从前天就开始微微张开，昨天大一些，今天呢算是全部打开了。它本身呢是应该有浓香的，但是眼下因为可能是刚开，我还没有闻到。这是一株原生兰花，它的原生地呢在委内瑞拉、哥伦比亚、厄瓜多尔等国家的低海拔地区。我眼前的这株呢是去年拿到手的，那去年来的时候呢只有这一个老杆子，今年呢这个杆子长得不大，只有这唯一的一朵花。它的花杆呢很细，柔韧性很好，所以的话呢我把它架起来了，这样的话呢看花呢相对容易一点，不然的话呢它的花呢很重，这个小花杆呢很难支撑，就是头朝下的，不容易看花。假如是一个健壮的植株的话呢，它的杆子呢会大很多，那花朵呢据说也可以开到六朵左右。这株兰花的种植方法呢和其他的飘唇兰没有两样，非常重要的一点呢就是在积极生长期，也就是说在夏天的时候呢要大肥大水，植料保证长湿。在光照方面呢可以达到卡特兰的光照，算是中光偏高吧。在最热的夏天呢当然要注意遮阴了，因为它的叶子呢比较薄，会容易晒伤。这就是今天呢请大家欣赏的这株圆盘飘唇兰 Capsidum Pileatum Jumbo Green Gold。 祝大家周末愉快，谢谢。